要教小朋友一首关于动物的童谣哦，叫做《老鼠》。小朋友赶快站起来，跟着我们一起唱唱童谣，跳跳舞喽！又唔是伊老豆爱唔知，叽叽叽叽叽叽，老鼠叫，老鼠笑，老鼠伫个大路，老鼠伫个走道，叽叽叽叽叽叽，老鼠跳蚤咪，老鼠跳蚤又唔是伊老豆爱。偷吃了米，还偷吃了鱿鱼丝哎！对呀，而且他们还忙着挖洞要做老鼠哦。那小朋友是不是学会了这一首童谣里面的意思呢？那今天要学哪些客家词语呢？我们一起去看看喽！Go！ 大洞，挖洞，大洞，挖洞，做雕，做窝，做雕，做窝。老豆，以为，老豆，以为，唔知，不知道，唔知，不知道。小朋友是不是都学会了这些客家话啦？是。好，刚刚我们唱到老鼠，小朋友知不知道老鼠是什么动物呢？老鼠。小朋友好聪明呢，让我们一起来说老鼠，老鼠，老鼠，老鼠。哇，那我们都学会了，现在我们再来唱一次啊！一起来做小老鼠。啊，跑到哪里去了？